自己在家做，不用夜排，食材全联都买得到。开始料理咯，炒肉、面包粉、牛奶、洋葱混合，加入2匙酱油，少许橄榄油，所有材料拌均匀。蛋的多边出现白色油之后，开始摔打肉，呈现有点肉泥的感觉。在手里抛打成型，完成后放冷藏备用。可以改用平底锅或铸铁锅煎，先撒上盐巴调味，手抹一点橄榄油，抛打成椭圆形。烤到表面都微焦后起锅，第一颗先吃原味，肉香混着炭香，好好吃。第二种是葱盐酱吃法，青葱、洋葱、胡椒盐、橄榄油适量搅拌均匀，放上汉堡排，有炭烤牛舌的感觉。第三种是日式甜酱油吃法，加上蛋黄，淋上特调酱油，在家也能吃到自助焖肉鱼米。喜欢影片可以订阅我哦。